把啤酒倒面里，自己在家里做，只要8块8。这里梅花肉是9块8一斤，切成和我手指一样粗的条。我放一勺花椒碎、盐、葱姜水、胡椒粉、难得粉，半勺白糖提鲜，用我的左手抓均匀，腌20分钟。2勺淀粉，1勺面粉，1勺花椒碎，巴拉巴拉，倒适量的啤酒，调成酸奶状的面糊，放1大勺油，这可是酥脆的关键。那我可得记牢了，放点面糊在锅里，像这样飘起来。就可以炸了，炸到金黄酥脆，就捞出控油。像这样做的小酥肉特别酥脆，撒点蛋蘸蘸水就可以开吃啦，或者蘸番茄酱也特别好吃，快去试试吧。